你要不凑进来一点就。在洗衣服吗？在洗衣服呀、你怎么不洗啊？能洗干净吗？当然能洗干净，关键是你为什么不洗，非得爸爸来洗啊？因为我不会洗啊。就这样塞进去，怎么不会呢？是塞进去，但是我不会按按钮啊。按钮就2个按钮，爸爸教你一下，下次爸爸视频里面看一下就好了。爸爸这个视频里就教会你怎么洗，下次你自己洗好不好？我不要。你不是说愿意洗的吗？对啊。那你又不学？爸爸这个视频就是专门教来给你的。确定吗？确定啊。你看这个还有好玩的东西，这是什么？对吧？放进去。这好玩的东西就放进去，我都没看清那个是什么东西。踩球球啊，你过来看一眼。哇，好漂亮啊！就要被弄掉了。对啊。学会了没有？没有。这样妈妈手受伤了，你就可以帮她一起干活了。你看，过来再看一下，这里按一下混合，啊，按一下这个就可以洗了。OK。